救狗协会至少救护了超过8000只流浪狗，目前与护生协会共同护养近1000只的狗孩与养护园区。除了救护流浪狗之外，救狗协会并长期提供素食狗饲料给其他照顾流浪狗的爱心人士，亦经常与护生协会合作，透过各类相关活动呼吁大众重视生命，爱惜生命，使人与万物之间皆能互爱共存，消弭暴戾之气，促进社会祥和。此师在自中上人的悉心教导下，终日礼佛诵经修学佛法，于民国元年此师18岁时因缘成熟，随自中上人至九江能仁寺求具足戒。能仁寺始建于南朝梁武帝年间，历经兴废更迭，绵绵延延，至今仍然香火旺盛。根据九江能仁寺同介录记载，能仁寺旧名为承天禅院，在唐大历年间曾经重建。北宋庆历年间，禅宗的白云端禅师来此主持，他一面扩建殿宇，同时也开堂试讲，传灯阐教，一时寺众云集，承天院亦名声极盛。元至正12年因战火而毁，明洪武12年又建，弘治2年改为县名能仁寺，于清咸丰年间又毁。现存建筑多为清同治9年重建。能仁寺地处闹市，其建筑依坡旧式，布局规整，层次分明。寺内殿宇洁笔，佛像庄严。
寺内有一砖石结构七级六面楼阁式，高42.26米，灯塔眺望城镇风光尽收眼底。能仁寺地势平坦，局部略有起伏，三面环坡，一派莲花佛国景色，古朴肃穆，是江西较大的古建筑群。佛说僧伽应当以波罗提木叉为师，在受戒后的慈师回到青云寺潜心修道，每日诵经阅藏，持戒精进，过着严谨自持的出家生活。然而对于古时游方泛行之先辈心向往之，这种求法的精神最终使慈师踏上了参学行脚之路，为了修行悟道而云游四方求访名师。据太湖县志记载，司空山为禅宗二祖慧可修行成正果之地。北周建德三年，周武帝下诏灭佛道二教，二祖禅师西始祖达摩所传之袈裟和四卷楞伽经，于南梁太建八年隐居于司空山觉石窟，在此禅修。后来传衣钵于僧璨为三祖，使印度佛教禅宗中国化，并且成为佛教的主流教派。而据民间流传，东周末年官居大司空的淳于氏因为隐居于山中，因此名为司空山。会长，我想请教你一下哈，那个我们今天来到这个二祖的这个闭关的地方啊，也是他开悟的地方，您就您所知道的，您能够告诉我一些他的典故还有一些小故事吗？好，阿弥陀佛。二祖从龙白朝时候，这倒是个原始森林，没有人烟的地方。他来到我们那个狮子山了、他那个狮子山的话呢，这个打错兴趣塔，在这个二祖山的入围里有个骷髅寺，骷髅寺是个天圆的，他一戳这个狮子就做一个通出来了，是吧？这个兴趣的通是打错的地方。为了表发呢，表发他这个寺，这个叫这个骷髅寺下面就有两个洞，一个明洞，一个黑洞，这表示护法的高僧东西，就是来去自由，画的明明白白，生死是怎么生，死是怎么受，他就你就这个道理，就是二祖嘛，他就是拿着明白洞叫黑洞，你拍洞，那么洞还穿，仙人床。这表示他已经在这里很辛苦了，实际上他经历一种高层境界的算术，就是不好，他不会睡觉的，他是为了引着我后面的人睡的时候要怎么睡，是为小死啊，他就是叫小死，我们能解就显出一种死的境界出来，你要清楚啊，要明白了，做人要老实啊，要真诚啊，他告诉我们做，他先睡下来，那个玄通是他进入那个里面修炼的一个境界的时候，那个洞啊，是啊，为什么有两个洞？那个水啊，没有山清水，没有天上落下来的水，他为什么这个洞长年累月那个石头上，这石头上面没有清水的根源，为什么长期不干呢？这是显化我们法流之长流啊，我们佛法是永久的，在人间就是救的苦难的人，苦难的众生。他是一表法了，但我们佛教都看得就不同了，跟他们这么先老我们不谈那个，我们谈佛法，所以佛法的二祖他本身就是这个道理，是吧？说他一离开我们这个社会的话，他为什么走了，从我们狮子山走了，他这个穿三祖僧禅，就是青山的三祖寺啊，穿僧禅禅师的时候，他是僧禅师，这么是个教学的先生，他念书的就眼人在
他就在教室就牵着那个盐人菜，你们明年到三走就要经过大山，他抽着那个石牛啊，石头牛啊，把它拖过来到石公山跟我们那个狮子山温发，这样一波就是我们这个昆仑世界全发。但是正式的历史为什么二九才实际来考察，二九为什么留的非常少呢？三九有新兴民了，他们都留下来了，为什么二九没有呢？他是记察我们大家社进释迦牟尼佛的眼和微笑啊，他也是无形的，叫无想台。他是一种高层的情感，现在就是我们这个地区。为什么他现在几个九十八都没有展现出来？为什么二九还没出来呢？他就是像你弥勒佛、弥勒菩萨一样，他先去一种苍眼消开。他说什么？他怎么这么消啊？啊，为什么他称呼到我们娑婆世界还是把娑婆变成净土啊？将来他这个，我他弄个虚假怎么称呼啊？怎么叫释迦牟尼佛的这个法了？怎么他们这个一波传人了？所以非常重要。他这个连环的考史记。说实际啊，说我们的话就正式的话探讨，要问我们修行的人，就这个道理，要从真诚当中学九十菩萨。真诚陀为什么他吞皮？他好圣光，圣光啊，他把吞皮这儿子修法，为什么他们只是面皮九年的时候他就修法了？为什么他这个也不吞皮？他还精学了，他就忠诚呢，就看到这个蔬菜是有香的。他这个表的他分不清楚，所以他也是一种表法对手，能通过来嘛，要有大修行者他们就能通过来，舍去所有的事情方向，并不是我们世间的那个小事。所以从九十八他点我们的交友啊。慧可禅师是中国禅宗第二祖，少为儒生时博览群书，精通老庄易学，出家后深入三藏内典，注重法义的误解，年约四十岁时，因为对禅思想十分推崇，礼拜菩提达摩为师，跟随达摩学习六年，精研一乘的宗旨，理事无碍，苦乐无志。达摩入灭后，慧可禅师隐居深山，实践佛要求弟子选择极静处，断绝外缘，让杯水沉淀，以调柔无始劫来的散乱心，在众生处红尘中，深受财色名食睡等五欲六尘所苦，心因此常处动荡，如杯中水，越搅越是混乱。如何清楚自己？唯有潜心修道，韬光养晦，方可觅得正悟之道。海慧寺位于安徽省太湖县城东十五公里处的白云山。海慧寺建于唐代，自那时以来登传不绝，为淮西名刹，寺名之意义为高僧云集，虔诚修行之意，甚称圣众会合之座。寺内最盛期有和尚三千，道士八百。最早时，山门是距佛殿五里之遥的太子山，僧人每晚观山门时，不得不骑马来往，因而又有骑马观山门之说。海慧寺呈阶梯形，建有下中上三殿，青砖木架小灰瓦结构，柱础石质古形，刻有图案，建筑精美雄伟壮丽。
寺内佛像千姿百态，栩栩如生，寺外青烟缭绕，萤回不绝，颇有山寺佛国的境地。寺院内有一株生长了1000多年的罗汉松，枝叶繁茂，游者观之无不惊奇。在千百年以来，人世间遭逢多少兵戈战祸，然而此树却历经千年艰险而枝青叶茂，实在令人感叹不已。遥想当年慈师行至于此，虽无缘共襄盛举旧时荣景，心中也应当存有与众高僧同愿的立身济世之伟大抱负吧。三祖禅寺位于潜山县的天柱山路，四周群山环抱，山谷中突起一峰，寺即建于其上。自南北朝以来，历史中许多文人墨客纷踏而至，受历代帝王垂青，被视为洞天福地。自达摩西土东来，二祖慧可讲学修道，传至三祖僧璨著书立誓，使之中国化，畅行于世，成为汉传佛教中最具中国特色的宗派之一。踏进禅寺，感受到一股清净自在的氛围，忆起二祖禅师新传法脉于三祖僧璨的故事。二祖慧可曾问三祖僧璨：世间何者为佛，何者为法？僧璨答：是人是佛，是心是法。慧可大师又问：佛法无二，你可知晓？僧璨答曰：佛法归心本无二，只是人们执着印性，把佛和法分作两样东西而已。罪性不在内，不在外，也不在中，从来就没有一个独立的存在。就好比心即佛，心即法一样，悟性之间本无差别的。闻后，慧可禅师喜不自禁，正式将达摩师祖袈裟法衣传承给僧璨，由二祖慧可传位于三祖僧璨，将禅宗法脉延续下去。行脚至此，已渐渐途经许多宗教圣地、名山古寺，慈师朝着学佛之路又迈进了一步。古代圣哲一一可作榜样，圣人道风以为借镜，追寻禅宗祖师们的足迹，发思古之幽情，连我们亦能深深感受到。近年来，越来越多的学者或游人，基于对禅宗的敬仰之情，寻幽探胜，有关单位也积极推广，期望更多人能够走出都市丛林，进入山林净土，清净极乐，探访禅宗之源，追寻心中的极静处。太湖县呢，地处安徽省的西南部，长江百万大片山的南麓，全县的总面积2031平方公里，57万人口。太湖县呢，正在打造山水生态休闲文化旅游基地。我们县内呢有2个十 A 级风景名胜区，一个是5000年文博园，第二一个是花厅湖中风景名胜区。花厅湖呢是一个人工湖，它去国开航运发电养殖旅游为一体的一个大片山中的民居湖。
花亭湖有六大景区，其中特别值得提出来的是两大景区。第一个景区是以牛镇狮子山二祖道场为主体的修身养生景区。第二一个景区就是以一代宗师、著名的宗教领袖曹朴寿先生文化公园为主题的文化旅游景区。太湖呢，山川秀美，山川秀美表现在我们有巍巍的大片山，有清澈的花亭湖，人杰地灵呢，表现在我们太湖，人才辈出。过去有一句名言，叫做“沂门十景次，市里两状元”。太湖呢，又是一块禅宗的宝地，可以说是中国禅宗的发祥地。狮子山呢，二祖道场是中国禅宗第一道场。二祖慧可在狮子山弘法30多年，把中国的禅宗继承弘扬开来。正因为我们赵老先生所说的，狮子山是一座不平凡的山，山是一座富，富是一座山，没有慧可就没有中国的禅宗，它不仅影响中国的文化，而且逐步影响世界的文化，所以太湖是禅宗的发源地。因此呢，我们作为太湖人呢，感到非常的自豪。我们要很好的把握我们的文化传承好，把我们的生态保护好，真正使我们太湖这块生态文化的休闲旅游基地，成为湖北、安徽、江西乃至江苏、上海的后花园。千百年来，在这块地灵人杰的土地上，人文荟萃，人才辈出，奇山秀水，自然景观壮丽，而最宝贵的是庞大的文化遗产。近年来，我们可以发现越来越多的城市都在进行一场文化保留与创新的改革。除了致力于发展之外，文化的底蕴才是一个城市最重要的根基。中国从古至今的宗教文化在传统社会中相当的具有特色，许多地方在历史上有丰沛的宗教文化积累，名寺、古刹、隐士修行之地、书院等等，这些宝贵的遗产应该得到更好的保护、开发与利用。要展现一个城市或地域的形象，往往不是现代豪华大楼和广场，而是那些最能展现在地历史的古代建筑。宗教建筑是古代建筑中很重要的部分，代表一个时代的印记和某段宗教史的缩影。而透过这些古迹，我们虽不能窥其全貌，却也深深受到无远佛界的影响。佛教文化已成为中华文化的重要内容之一，其有利于教导人心、净化社会，它正在不断得到发展与繁荣。对于佛教的教理、历史的研究，人们应身负传承发扬之使命，向世人散播正信的佛法，有利于经济发展与社会和谐，更有千载圣元逢盛世，号将佛事著文字，不仅是自利利他，也广为普度众生。生命的力量来自于爱，慈悲的奉献究竟帮助众生离苦得乐，
所以生命电视台带着大家吃素、放生、施食、救苦救难，到处去利益众生。愿大家多护持生命电视台，让佛陀的智慧，让佛陀的大悲心充满这个世间。护持账号：19965232，19965232，户名：生命文化基金会。护生功德殊胜行，无边胜福皆回向，普愿沉溺诸众生，速往无量光佛刹，十方三世一切佛，一切菩萨摩诃萨，摩诃般若波罗蜜。弥勒菩萨音译弥勒，意为此事。弥勒是其姓，名为阿逸多，大乘经典常称为阿逸多菩萨。弥勒菩萨现生于兜率天，将继释迦牟尼佛之后递补佛位，待兜率天受4000岁满即下生人间，最后于华林园龙华树下成道，世人因而称其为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相传他有一世出家修行，只遇洪水暴涨，连续7日无法出外乞食，因而生命垂危。当时有一对兔王母子为了护持正法久住，便投身火中，将自己烤熟来供养菩萨。菩萨见兔王母子舍身为法的精神，非常感动，发誓生生世世不起杀想，不食众生肉，直到成佛。于毕亦投入火中，与兔王母子共舍命而去。传说中中国五代后梁时，弥勒菩萨的化身亦有其文。当时有位僧人自称为弃子，外形矮胖，笑容满面，常以竹枝挑着大布袋在街上化缘，人称布袋和尚，行迹之地皆有神奇的瑞象发生。有一天他走到奉化月灵寺，坐在一块大石头上，口中说着弥勒真弥勒，化身千百亿，时时是时人，时人自不是。说完后就安详地往生了。
自此才应验了他为弥勒菩萨化身的真相。至宋朝时，月灵寺